各位朋友大家好，这是9点多了，加油站，这是Costco加油站，大家看人比较少啊，不是那么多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9点多，星期一到星期五，今天是星期三，9点半下班，现在还有点时间。今天看看这个油价，加州啊 ，regular gas station， 这是常用的87号，4.49块分9，91号是4.79块，看看这边是插卡的 ，Costco 的卡插进去，然后会有，你看今天我们是加了53.13，11.81加仑，这是安全的注意事项。然后给大家看搞笑的，他准备锁那个锁油枪了，有生意也不做了，不让你加了，9点半下班，一直你得等到明天的5点半，星期六得等到6点，你看星期六还提前8点下班，星期天7点半下班，这就是这美国，这是注意警告，不让抽烟，不让钥匙，不让瓶子，不让两个人交头接耳，不让这个，就是有这种各种注意事项。你看旁边的风景，看一看周边的风景什么样子。这是摩托车，拉风的摩托车。我们是趁他下班之前来加上了油，这是。一个有3个，这样子比较多的。这是垃圾箱 ，Costco 在哪边？那边，红的那个小字是 Costco。然后他就给你一个，打出来一个票 ，Costco 今天的，在 Eastville。3月27号9:17打的4.49块，53块，然后就有不同啊。好了，这是张耀东在美国加利福尼亚给您带来的分享，拜拜，再见，祝大家心情愉快，春天更美丽。准备走了。